有个时候，佛陀住在舍卫城的祇树林即孤独园。有一天，迦旃延尊者来到佛陀的住所，他顶礼佛陀后，在一旁坐下。迦旃延尊者对佛陀说：“世尊，您经常说要有正确的见解，什么才是正确的见解呢？”迦旃延，世间大多数人有两种观点，他们要么认为世间的一切事物都是真实存在的，要么认为世间的一切事物都是虚假不真实的。迦旃延，以正确的智慧实际真实的观察世间事物聚集形成产生的过程，就不会有世间的事物都是虚假不真实的观点。迦旃延，以正确的智慧实际真实的观察世间事物逐渐衰败、消失、灭亡的过程，就不会有世间的事物都是真实存在的观点。迦旃延，世间很多的人都被内心的贪爱和见解所囚禁、捆绑、束缚，他们执着外界的事物，执着内心的各种念想，他们被外界的事物、内心的各种念想粘附、粘贴、囚禁，他们被各种烦恼和痛苦捆绑和束缚。迦旃延，如果不对外界的事物、内心的贪爱和见解囚禁、束缚、捆绑，不执着外界的事物，不执着内心的各种念想，不被外界的事物、内心的各种念想粘附、粘贴、囚禁，不被烦恼和痛苦束缚和捆绑，不执着这个世间的我是真实的我，不认为世间的我就是真实的我，不被这个世间的我所囚禁，没有任何的执着，也不挂念任何的事物、念想。那么当痛苦聚集形成产生的时候，就明白痛苦是在一定的前提条件下形成出现的。当痛苦逐渐灭尽、消失的时候，也明白痛苦逐渐的消失、灭尽是在一定的前提条件下发生的。明白痛苦的产生和消失都是在一定的前提条件下出现和发生的，不会为痛苦的出现和消失产生疑惑和困惑，也不会为此到处去寻求其他智慧和见解来解答自己内心中由于痛苦而产生的各种疑惑和困惑，或者用各种智慧来解释痛苦产生和消失的原因。迦旃延，明白世间的一切事物、一切痛苦和烦恼都是缘生缘灭的，都是在一定的前提条件下出现和消失的，由此不再挂念世间的一切事物，不再挂念一切的烦恼和痛苦。这样的见解就是正确的见解。迦旃延，你要明白，认为世间一切的事物都是真实存在的见解，这是一种极端的见解；认为世间一切的事物都是虚假不真实的见解，这也是一种极端的见解。如来既不执着和挂念世间一切的事物是真实存在的，也不执着和挂念世间一切的事物是虚假不真实的，离开有无、真实虚假、存在消失的执着和挂念。因为如来明白，世间一切的事物都是在一定的条件下形成出现产生的，也就是说，世间的一切事物都是在一定的前提条件下形成出现产生的，世间的一切事物也都是在一定的条件下逐渐衰败、灭亡、消失的，也就是说，世间的一切事物都是在一定的前提条件下逐渐衰败、灭亡、消失的，既不能认为它们真实的存在，也不能认为它们是虚假不真实的，它们是缘生缘灭的，它们是在一定的前提条件下形成出现产生的，它们是在一定的前提条件下逐渐衰败、灭亡、消失的。迦旃延，这就是缘起法。迦旃延，什么是缘起法呢？缘起法的顺行就是以无明为前提条件产生出行，以行为前提条件产生出识，以识为前提条件产生出名色，以名色为前提条件产生出六处，以六处为前提条件产生出处，以处为前提条件产生出受，以受为前提条件产生出爱，以爱为前提条件产生出取，以取为前提条件产生出有，以有为前提条件产生出生。这样有生就会产生出忧愁、悲伤、苦闷、忧虑、绝望、衰老、死亡。这就是世间人或众生痛苦和烦恼聚集的过程。世间的人或众生按缘起法顺行，就会继续的在生死轮回中煎熬沉沦，受尽折磨和痛苦。缘起法的逆行就是无明没有升起行就灭除了，行没有升起时就灭除了，识没有升起名色就灭除了，名色没有升起六处就灭除了，六处没有升起处就灭除了，处没有升起受就灭除了，受没有升起爱就灭除了，爱没有升起取就灭除了，
取没有升起，有就灭除了；有没有升起，生就灭除了；生没有升起，忧愁、悲伤、苦闷、忧虑、绝望、衰老、死亡就灭除了。这就是世间人或众生痛苦和烦恼除灭的过程。世间的人或众生按缘起法的逆行，就能从生死轮回的烦恼和痛苦中解脱出来。佛陀说法后，迦旃延尊者再次的顶礼佛陀，他随喜赞叹佛陀说法的无量功德，并按着佛陀所说的法去修行。